听见儿童节，肯定学生囡仔的优秀表现。今日市政府伫咧一号透早在民生国中的活动中心举行庆祝113年度儿童节暨家己期望欢儿童表扬大会。活动以幸福饮食、以行动爱家己期作为主要的精神，由家己市长明辉亲自点赞旗徽燕子金头上的奖牌，并列来自各公司的幼稚园、各国小总共200位的模范儿童。活动非常温馨。嘉义市各国小所翕的影片是由模范儿童透过影像来讲故事，彰显学校周边的资源，和 SDGs 11的永续城乡目标互相结合，也为今年度的模范儿童表扬大会加开始播。大会主席志恒国小赖秋静同学率领宣誓，对家己开始要让嘉义市未来更加美好，也来彰显模范儿童对 SDGs 发展目标的深入理解和实践。嘉义市长吴敏辉以表扬来自全嘉义市200位的模范儿童，唔呐赞扬囡仔的努力和成就，同时嘛彰显着嘉义市政府对着联合国永续发展目标第11项目标的重视和承诺。教育决定人才，人才决定未来。今天呢，我们同时在重要的节庆，也就是4月4号儿童节的时候，我们举行儿童节的一个庆祝大会，同时也表扬嘉义市的模范儿童。特别呢，我们有幼儿园90位，那国小110位，总共200位的模范儿童接受各界的庆祝、祝福与恭贺。那我们也感谢议长还有议员们，还有更重要的是家长跟所有的孩子们他们的努力，以及家长的陪同。所以呢，我想今天我们看到每个孩子，他们不但是多才多艺，而且努力朝自己喜欢做的，而且我们看到每一个学校教育的成果。那我想这不只是一个我想不只是一所学校，是嘉义市所有的学校，同时是社会的一个教育。我们非常感谢有大家共同努力，孩子们也很用心，他们朝向一个对的方向。所以敏慧在这里呢，跟各界一起来祝福所有的孩子们儿童节快乐，也恭喜我们所有的模范儿童您受到了表扬。那同时也谢谢你的努力，还有老师们、团队们大家的指导，所以让孩子们真的往一个对的方向。今天我们送出了2本书，这里呢都是以爱，然后只要你愿意，你都有改变的力量，我们对于社会、对于未来都有帮忙。所以我们看到儿童真的是我们未来的活力与希望。我们也祝福恭喜所有的家长，也祝福孩子们儿童节快乐。因应今年活动的主题，市长吴敏辉嘛为模范儿童准备2本富有着英雄理念和勇敢实践精神的册，和国小模范儿童的回家是由著名的美国作家所写，包含着勇气和爱的旅程。期待每一位家己市的囡仔都会当开启伟大的旅程，回来到幸福的家己市。另外一本给幼稚园的《城市里的小农场》，鼓励囡仔会当关心身边的环境，发现家己动手，也会当让城市更加美丽。会长更特别安排志恒国小的拼仔队，佮有舞蹈团带来非常精彩的表演，为盛大的颁奖带来优美的乐音和画蝶，场面温馨又佮隆重。最新新闻，张定顺、王小璇、嘉义市采访报道。